大家好，最近做了一期这个 YouTube 大网红 iShowSpeed 贾康哥到中国直播的视频。在这个视频底下呢，很多观众给我留言，大部分人呢觉得我是瞎扯淡说因为这个西方媒体长期的抹黑我们，他们的意思是说呢，负面报道他们可以忍，但是他们大多都是假新闻，比如什么 BBC 之类的，长期报道关于中国的负面假新闻。我这个人呢，每条评论都看，但是我不是太在乎大家说什么，因为我觉得每个人有不同的想法很正常。我在我的频道呢，就说我想说的东西，你怎么认为是你的事儿，我怎么认为也是我自己的事儿，所以无所谓，大家就是交流嘛。但是我看了这些评论以后呢，我就仔细的回忆了一下，到底国外媒体报道的咱们什么新闻是假新闻？我反正实在是想不起来，可能有的新闻他们是经过一些调查，然后进行了报道，然后咱们这边呢，因为没有报道，所以觉得这个事儿就没发生过，或者是角度不同这种的倒是有。还有的人说人在乎别人的评论是正常的，因为人是社会性动物这个确实没错，但是我说的是你不应该过分在乎别人的评价，你应该自己建立一套比较合理的自我评价体系，不要老活在别人的世界中。这个也可能是大家看法不同吧，但是我觉得这样比较健康。你如果天天活着就是为了让别人夸你，人家不夸你你就说人家造谣，我觉得这个也挺没劲的，而且太累了，没必要。好，谢谢大家。